我们上节课有一个小的失误啊，雷霆大壮它应该大象是一个对卦，而不是震。震呢就是上面四个阴了，下面两个阳爻，那这个时候是奋斗期、播种期，啊，代表春天，踌躇满志，然后这个代表秋天已经在享受了，啊，对嘛，这个怪卦也是大的对这么一个象。但是你会发现这个果实啊，你要享受的越来越少了。所以说，秋天享受，人要享福也要造福啊，不然你很快就没有了啊。这个再一变，除非你不享受啊，这个纯阳之体，那钱呢，元亨利贞，对不对？什么都好，这个代表刚觉柔也啊。就是这个阳的是一股势力，阴的是一个，就是大势所趋。告诉你什么呢？这个时候就是新的王朝要代替旧的，旧的王朝呢，你就要虽然你还有残兵败将，还在这个守城，看似也不是一时能攻破，但是你不要，强弩之末了，不要挣扎了，要考虑现实，考虑大众。新的呢也是，不要太急于的去求成，穷寇莫追。虽然告诉你绝，但是这个绝只是告诉你这个象，当绝则绝，不当绝则不绝。阴阳阴阳之谓道。你看这个初九就不是，他就很冲动，毛躁小子，就是看到这种大的环境就冲啊，你是最底下的一个老百姓，人微言轻，整天论国家大事，也不能怎么样，没人听你的，而且都知道，你自己去冲吧，你随便，人家还是把你干掉了，就告诉你，直接你就是输了。就有问题，就告诉你这么直接，这个卦就断也是这样告诉你结果，啊，铁口直断。那么九二呢，就聪明多了，你要时刻警醒，你在这个位置啊，刚在柔位所以说它阴阳平衡，这个时候还是比较好的，时刻警惕是不是有后遗症啊，等等。也有来袭兵是吧？但最后也没什么关系，而且你处这个位置，你就安于其位吧。然后九三呢，就是喜怒形于色了，有什么马上就要表现出来，但是也没办法啊，因为它跟上六相应，它这个位置很尴尬，可能是曾经的老的部下不臣，那这个时候要投入到新的环境里面。你就要齐心，你就要把过去所有都忘掉，那么你这个人就很孤独无助吧，就像下了雨啊，时常一定会下雨，对不对？但是就好像沾湿了衣服你虽然说很苦恼甚至发脾气，没人理解你，没办法，也没关系。不要太当回事儿，九四呢也是不三，也是不上不下的这个爻，他们就坐立不安因为你这个时候你也是承上启下用的，这个结果享受也不是轮到你先的，你就是个牵羊的人你呢也是就起到承上启下作用啊。不要乱传话啊！不要乱鼓捣啊！鼓捣什么呢？鼓捣九五马上把它干掉是吧？这个九五呢，这个大势所趋啊，这是个必然的现象。但是，你作为一个最上面的领导你还是不要杀伐太重啊，中性要中性。上六呢，就没有什么人号召力了啊，最终呢，也是个结果啊。你退也退，不退也得退，所以说结果是凶的。